Music 下一乍听后，建议你聊一下双鱼座。双鱼之人大多情感细腻的而优柔寡断，虽然他在爱情上抱有很大幻想，但是在抉择一段感情时常常又会回归现实。双鱼并非缥缈之人，他清醒而热忱做梦，在他心里有一座浪漫的童话城堡，住着自己也住着所爱之人。对双鱼而言，浪漫不过是一种精神养分，双鱼之人心里往往藏着一面虚掩的门，他们窥探爱情，爱情也在试探他们。只是双鱼向来感情藏得很深，喜悲不形于言，内心却极其丰富。他们敏感细腻，和双鱼在一起，他们是那种小心对待爱情的人，希望付出就会有收获。他可以等待，但一定要有结果。双鱼座的人也是容易经得起爱情长跑的人，对他而言，躲过七年之痒本身就是一种浪漫表达。和双鱼在一起，像两颗糖被融化，双鱼喜欢你或许甜言蜜语不多，但他会通过一些小细节来表达对你的感情用心。和双鱼在一起本来就有趣而情趣，占得了大床也下得了厨房，或许不会拒绝成全别人，一直是双鱼摆脱不了的劣迹。无关善良也无关无私，而是他不懂得取舍，在感情里太过照顾别人感受，而常常委屈自己，却不懂得响应爱情宿命放弃一个人，对双鱼来说很难。他们用情至深至诚，一旦受伤常常要花很久的时间才能把伤疗好。